们猜看看这号码牌要干嘛的？啊，那个是星期四要吃，所以不能吃。四桌，当然不是。你们两个猜太久了啦。哥一看就知道这食材放号码牌是啥含义，当然是跟蒸汽锅有关系，而且没有这数字可是会煮失败的。那我们隔离是二，然后你什么意思呢？它呢就代表我们每一道菜它蒸煮的时间2分钟就好了，对，而且还可以让你看到它打开的样子哦，然后加看得到画面哦，打开蒸汽把它看到最大，然后就那边会看到那边可以看到，这边就可以设定时间，2分钟，就这样。从这里可以气会出来，所以你俩可以顺便蒸脸。看这边，真的，在国外没有看过，在台湾没有看过，没看过。而且你们是第一个，对，我们目前是第一家。噼里啪啦，只要打开，好漂亮哦！这是一打开跟那个爆米花一样爆爆了。你看，一颗一颗的，哇塞！你看，我觉得那个汁已经在里面，好像会炸出来了。对，而且它汤汁也爆开，看到了吗？哟，哦，好想吃哦，可以了吗？三二三。一，好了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。一、二、三。哇！哎，朋友们看一下这个，疯了，跟爆米花一样。你看，还在动。你看这好漂亮哦，那晶莹剔透，超饱满的。好像是水里面，它会好像稍微会小小的那种，现在看起来比较胖胖的。哦，我听到海龙王的声音了。你真的，他在跟我讲话。海龙王的声音在说什么？他说：“赶快吃我的朋友。”厉害！我也要下一个。哦，哎，满满的汤汁，蛤蟆汤。朋友们看一下哦。朋友们，水那个。自制蛤蟆精，你看那个蛤蟆精在里面哦。对啊，陆一整天是在为粉这一刻。咸咸的，就是那种它的本身的味道，对不对？而且你不用过多的调味，水煮好，对。蛤蜊这样吃谁受得了？原先用水煮的要超过3-4分钟，用蒸的只要2分钟就可以将汤汁锁住，营养也不会跟着水分流失。一咬进去，浓浓的海味瞬间在口腔里环绕，真的是好吃。下一道海味更是厉害，吃了保证会升天。OK， 下次是这样可以放。好大气哦！哇，4分钟 ，Oh my god！不过讲到这个蒸汽，你刚说是奈米蒸汽，奈米到底有多细？这个蒸汽跟正常的蒸汽到底有什么分别？奈米代表一个非常微细的一个粒子，因为它的压力跟蒸汽的一个微粒度不一样，所以它可以更快速的把它蒸熟。哦，对，一般我们在家里用瓦斯炉啊去蒸鱼，可能蒸个清蒸鳕鱼还需要15分钟，但是用这个不用，只要4分钟就好了。非常的了解，大开眼界，真的是大开眼界的。你看这个颜色，好漂亮的橘色，而且通常泰国的大头虾我们都是用烤的啊，用胡椒的啊，麻油的啊，从来没有用过真的。哦，赶快吃啊！很淡哎，你真的是很厉害，你知道吗？你看啊，我为了这些，为了吃，真的对。我真的没有宝宝，我真的还有那个蟹黄，对，蟹膏，蟹膏，对，我这个铺这个的话，胎胎会生第3个、第4个、第5个、第6个，真的很好啊，真产爆真的。该我了，刚我要来吃虾肉，这个也不错哦，你看好漂亮，好大吃哦。哇，怎么了？它的虾肉好厚实，好扎实，而且是很清脆的。对，而它的弹性是很够的。而且好像觉得那个虾肉跟你的牙齿在对抗，它有一种韧性在。对，哦，完全没有加任何调味料。原味最厉害。原味好强。什么叫做活跳跳？哥告诉你，吃了这尾用蒸汽料理的泰国虾，你才知道原来好吃的虾肉会弹牙到仿佛在嘴里跳舞。接下来才是真正的大绝，用海鲜汤汁蒸出来的粥究竟有啥不一样呢？哇 ！OK， 我第一口我就喝到了那个干贝。我是那个虾子。然后我觉得这个它的鲜度刚好，刚都没有加盐哦，对，完全都没有，完全没有，完全是刚才我们那个蛤蟆呀，然后牛奶贝的那些海水汁渗流下去。我觉得对台湾人的这个胃口来说，我觉得够。我觉得我个人是很少吃到
海鲜粥里面有浓甜的味道，吃起来真的是超级棒，很融合哎，很 match。一般海鲜粥要熬煮很久才能完全入味，但用蒸的，只要蒸三四道海鲜，就可以将海鲜原汁紧紧吸附在米饭里，还能吃得到蛤蜊的鲜、虾子的甜，真的很推荐。接下来，千佩妹妹将交给老吴一个重要的任务。老吴，我觉得一天跟你相处下来，我觉得是个相当优秀的主持人。但是人家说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所以我觉得呢，我必须要给你一个超级任务。超级任务要给我？对。OK。请你拿着这根信物去找老板，然后呢，他就会给你一个绝世的美食。它是信物，然后呢，跟着信物找到老板，他就给你一个美食，而且美食是跟天使有关 ，Angel。什么？筷子也能当信物，而且还要凭着这根筷子去找到跟天使有关的美食。千佩妹妹交代的任务似乎有点难，哥已经开始替老吴担心起来。究竟这天使美食是啥东西呢？哎，这个。这个是我们家的物件，在你家。怎么会在你口袋里面呢？这个我朋友杨千佩，他给我这个，他说我必须要把这个交给你们，因为这个跟美食有关系，而且是在说天使啊。对，它是制作天使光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呢。可是就是一个一般的筷子啊。一般的筷子你小看它，它真的可以制作非常好吃的米糕。什么？对，我们老板现在刚好在制作。你可以进去看，你可以进去看啊，现场做。是的，跟这个筷子有关的美食就是称霸台中海线，被网友誉为天使光环米糕。不过米糕为何会称为天使光环，究竟有啥秘密？老吴，你赶紧去问问。好的，你好，喂，你好。哎，我给你看一个东西啊。你看啊，那个我在找的，卖给人家一直找这个，这个没有人在用哎。这个就是我每天在用的呀。这样我跟你讲啊，这个我就在量啊啊，这是朱笔吧？朱笔对。哎，它是你的尺吗？对对对，这个是我的尺啊。你是说它是你的尺吗？尺。原来传承多年的筷子是被老板拿来当做尺，究竟这尺是要丈量出什么东西？等等回来告诉你。无敌饭桌好料，油炸咸酥鸭，整只鸭放下去炸，好漂亮呢！老板那个腿好嫩哦。